用藤黄加花青调出汁绿，匀速的运笔，匀速的提按，让叶子更加的顺滑。在两旁加一些小一点的叶子来包住根部，位置可以上下错落一些。用淡一点的汁绿来画出镜，用笔要顺畅。用大红加一点白调出粉色，笔尖可以蘸取一点点稍浓一点的红，让它形成一点颜色的渐变。时按虚起，顺带着往花心处带，同样的方式多画两朵，画出一些遮挡关系出来，这样它就和叶子有了前后的空间。用胭脂点出花蕊，可以点三点或者是四点，注意大小的变化，一笔大的可以两笔小的。一幅兰花就画完了。